欢迎来到一场关于宇宙丰盛的旅程，准备好开启你的财富吸引力了吗？宇宙的丰盛为你而来，它无穷无尽，等待着你来接收。你的思想是创造的种子，当你专注于丰盛，宇宙便会回应。感受宇宙的能量，它流动不息，滋养出万物生长。每一颗闪烁的星星都代表着无限的可能性和潜在的财富。你与宇宙的能量紧密相连，你的振动频率吸引着你的现实。想象财富如光芒般涌入你的生命，照亮你的道路。我是丰盛的，我值得拥有所有的美好和富足。我的心灵是开放的，我的双手是接收的。我准备好迎接财富。宇宙的智慧引导我走向正确的机会和丰盛的道路。我信任宇宙的安排，我知道一切都将完美的展开。我的每一个行动都充满了丰盛的意图，吸引着积极的结果。我是一个财富磁铁，金钱和机会自然地流向我。我的生活充满了富足，我的心灵充满了感恩。现在，让我们一起进行一个吸引财富的视觉化练习。闭上眼睛，深呼吸，想象你正置身于浩瀚的宇宙之中。你看到一颗新星正在诞生，它闪耀出纯粹的财富能量。这股能量向你涌来，充满你的全身，从头到脚。感受这股能量的温暖和力量，它正在激活你的吸引力。想象宇宙中盛开着一朵朵财富之花，每一朵都为你绽放。这些花朵散发出芬芳，那是丰盛的气息，充满你的空间。现在，大声说出这些肯定语，让宇宙听到你的决心。我吸引财富，我吸引成功，我吸引无限的机会。我值得丰盛，我值得幸福，我值得拥有富裕的生活。我的财富不断增长，我的收入不断增加。我是一个富足的人，我感恩我所拥有的一切，并欢迎更多丰盛进入我的生命。宇宙是我的无限供应者，我永远被支持和滋养。我释放所有阻碍财富流动的信念，拥抱无限的可能性。我的心灵是开放的，我的能量是高频的，我与丰盛同步。我是一个慷慨的给予者和一个丰盛的接收者。我的生活充满了奇迹和意想不到的财富。我感谢宇宙的丰盛，它每天都以各种形式显化在我的生活中。财富与我同在，现在、永远以及所有时间。带着感恩的心，感受这份丰盛的能量，它将持续滋养你。